现在算圆梦了哈。对啊。主厨谢庆怡熟练的翻炒肉丝，这可是他从美国饭店古巴一主厨学到的正统古巴三明治做法，其中内馅更是费时费工，甚至要用手撕肉丝。古巴三明治是我到佛罗里达那个海亚上班的时候我接触到的第一道菜。那因为我们的主厨他其实是古巴移民在美国发明的三明治，那刚好我的主厨也是古巴移民，那他就教我第一道菜。那他主要是你要用猪肉，新鲜的猪肉，再用十几种的新香料腌，之后再加大量的柳橙汁，这样子要腌六个小时以上，烤要烤四个小时。那等它冷却之后，你再用手撕拔那些肉。用铲子在铁板上利落的料理食材，很难想象谢庆怡在30岁前还不会拿菜刀。父亲是基隆知名中破塞，谢庆怡却选择到美国从头开始学厨艺，为的就是要圆开早午餐店的梦。你去的时候，你要备新香料的东西，那时候就觉得哇，你像 rosemary 或者是 oregano 那些东西。而且你要我那种东西在台湾是不常看的，即便我爸是做中餐，我们也不常用那种东西，所以刚开始背单字、认识食材非常的辛苦。对，那时候是刚开始，而且我们班只有我一个外国人。克服了语言障碍及文化的隔阂，谢庆怡学成归国，与妹妹先在基隆市区路旁以餐车方式卖古巴三明治，结果大获好评，一炮而红。吃起来很像那个潜艇堡的感觉，然后反正就是很好吃。其实它里面的肉吃起来很像鸡肉，但是好像就是它是一丝一丝的，但是后来发现它好像是猪肉，就口感蛮特别的。就它的面包吃起来外酥内软。其他地方有吃过吗？没有哎。我有吃它的古巴三明治，它不管放多久都还是蛮热的，所以很厉害。啊，吃起来有古巴的味道。消费者的肯定让姐妹俩下定决心实现梦想，在卫生福利部基隆医院对面一条美食林立的巷弄开店，果然吸引不少老客人回流。我觉得更多的是那种我们的老客人从餐车那边，他们就说他们一直在这条巷子里走了10遍，因为我们是早午餐，以前是午晚餐，所以他们就午晚餐来都找不到。他说我真的找好久，我终于找到。看招牌也看不出是你们，我终于找到你们，他们很开心这样。然后也有很多，都基本上一开始都是老餐车的顾客回来的啦，都回流蛮多的。除了古巴三明治，姐妹俩还研发各种餐点，像这款苹果龙岩猪肉汉堡，就是淋上以古巴肉汁作为基底的独家苹果酱汁，风味独特。那个苹果龙岩那个酱汁啊，其实是我之前在台北，我跟我同学，她也是去美国学厨艺的一个台湾女生，我们自己在厨房做出来的。那只是当时候我们是用苹果汁去熬，可是还是欠一个咸味，因为你苹果汁是甜的嘛。那我那时候想，那我们就干脆加古巴肉汁进去，哇，真的很好吃，所以我就有那个新的东西出来，所以我是一直沿用到现在。吃起来让人惊艳的咸味花生鸡肉炒蛋堡，里头的花生酱更是一绝，甜甜的花生酱加入咖喱及大蒜等，是店家与外国消费者共同研发的口味。我已经来第三次，我觉得它好吃的就是花生酱配那个猪肉，还有它的很特别的地方是它欧姆蛋里面加很多起司，然后它的生菜也很多，所以我觉得这个价格这个分量，我觉得吃起来算很划算，很好吃。这个花生酱的话也是第一次在国外吃到的，就觉得很惊艳，怎么花生酱可以做成这个样子。然后第一次我们自己做的时候是失败的，是非常难吃，后来是偶尔跟一个外国朋友，是我们店里的常客，我们就在聊天，就想说，他也蛮想念那个味道的，然后我们就一起去研发，去找回那个味道。对，那它这个东西的话，里面就是花生酱啊，跟咖喱，还有大蒜，所以它混在一起的味道是真的是很特别，而且很会让你一口接一口的感觉。还有一组三个小汉堡的套餐，可以一次品尝到牛鸡虾等多种美味。店家取了一个逗趣的名称，叫“选择障碍者必点小汉堡”。那我现在吃的是，如果你有选择障碍，就吃这个选择障碍的汉堡，它有牛、鸡跟鲜虾的口味，所以一次可以满足很多个愿望。这款裸式豆泥蘑菇炒蛋三明治，则是主厨在加拿大游玩时尝到的美味，再加以改良，将让消费者可以有更多选择。
他那家店很特别，是他下面会加一层的绿绿的毛豆泥。那时候其实我不知道那是什么，那我是问了那个厨房的人，他说他其实是毛豆泥。我想说哇，好惊艳。那我就回来之后，我就想，因为开发新菜单，我想说是不是应该可以把这个东西用在别的地方，而且我们店里精致的，就是比较舒适的东西比较少，所以我就想说把它放在那个古巴那个面包上面，类似那种法国面包的感觉。还有墨西哥卷饼等多款餐点也很获消费者好评，大赞分量十足又美味。我觉得它的起司很多，然后它的洋葱很好吃，然后它分量还蛮多的，就是可以吃得蛮饱的。它的汉堡肉比较厚，跟一般汉堡店不一样，因为它汉堡店是比较薄的，它有厚度的话吃起来比较有口感。对，那它中间还有加一点有辣的酱，然后吃起来会比较解腻。我自己是觉得蛮好吃啊，然后外面的面包很脆，所以就很好吃。但我觉得它薯条很好，很脆，很好吃。店名取名谢谢，店门口更保留餐车造型。本身就喜欢早午餐的姐妹俩，一内一外，通过食物与客人交朋友，用美味表示感谢。在完成自己梦想的同时，也让基隆人不用到国外，就可以品尝到道地美式风格的早午餐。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